你就是一直吹就好了齁，你不要再喝了，你先不要再喝了，你不要含着水了，你刚刚这个水是给你漱口，不是给你退酒的。哦，来，有，你我跟你讲，你刚才水吹进去了，你刚才把水灌进去了，他现在故障了，是因为你刚才把水灌进去了。警方日前执行取缔酒驾行动时，发现自小客车驾驶带有酒气，警员随即要求驾驶接受酒精浓度测试，在警方提供矿泉水及指导如何实施酒精浓度测试的过程后，男子第一次酒精测试企图将口中的口香糖堵住酒测器吹管规避酒测，随即实施第二次时，竟将口中的漱口水吐入酒测器吹管中，造成酒测器元件故障，全案依妨碍公务、毁损公务罪移送法办。